主料土豆，辅料芹菜、腌辣椒、五花肉、姜片、毛豆、白蔻、瘦蔻、草果、小茴香、酱油、糖、蚝油、生抽、冰柜。大料用餐人数一到两人，先把毛豆洗干净，用水泡半个小时，然后放入芹菜、青椒、土豆、五花肉，再加入以上全部调料，再把锅盖盖好小火炖，最后直到汤汁收干为止，大概要煮一个小时左右，中途不要经常搅拌，以免毛豆脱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